怎么了？谁欺负你了？啊？谁啊？没人欺负我。那你，想想，我刚跟蒲飞分开。蒲飞跟你说了？他一直在问我。这就是他的性格，什么都憋不住。其实他这个人心眼不坏，就是太直。他喜欢被别人捧着，这就是他不愿意跟我结婚的原因。他怕我们结婚之后他就没有那个行情了。我想蒲飞他不会怎么想吧。你是为我来的对吗？看到我现在这个样子，你后悔吗？我不后悔，真的。那天啊，我看到你为了蒲飞很紧张的样子，我好像什么都明白了。如果你不爱这个人，你不会不顾一切的冲上去想拉住他。在那一刻起，我知道我已经从你的心里面悄悄走了。再见。
你是为了我所以不来吧？你只是明知故问吗？那还有什么别的原因呢？他就是回避我呀，不肯见我。哼，有我没他，有他没我，奇怪。看你们弄成这样，我也很难过。你说当初你跟安琪青梅竹马的，谁看了谁不羡慕啊？没想到出了这么点事儿，就……是这么点事儿吗？ 这不是小事，安琪的父亲就死在这件事上。韩凯，你跟安琪都是我的好朋友，有些话我可能不应该说，因为我觉得安琪太偏执了。这件事发生在谁身上，都会做出这样的决定的。说实话，我也不知道到底怎么样才好。如果当时选择的话，也许更好。 要不我去劝劝他，毕竟事情没过多久，安琪想不开也是理所当然的。韩凯，你这戒指，啊，我还没放弃嘛。他虽然说不会嫁给我，但他至少还戴着我们两个人的戒指。韩凯，你这段时间真的没有仔细看安琪。 他已经把戒指拿下来了。至少还没还给我呀。哎呀，我就盼着呀，我希望时间……不是希望时间能够慢慢的冲淡他的怨气。他是不会接我电话的。来，用我的。欣迪小姐，你在上海乐逍遥，也不需要打电话扰我清梦吧？安琪，是我。安琪。 你那个戒指的事儿，你为什么不戴在手上？我没有权利要求你把戒指拿下来，你也没有权利要求我把戒指戴上吧？安琪，我希望你能再给我们两个一次机会，我们可以从头开始，我可以重新追求你，我可以把一个崭新的戒指重新套在你的手指上。那是你的问题。 但是我可以告诉你，你这样做只是在浪费时间而已。韩凯，就算你失败了也别难过，在我心里，你已经是100%的好了。哈哈，谢谢你啊。哎，为安琪做的事很不够啊。我没事。 哎呀，你别喝了，你已经喝了一瓶了。哇，姚姐，你好厉害啊！你怎么会的？我会的东西啊，多着呢。好了，一人一杯，自己拿啊。来来来，来来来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啊。 叫你冒失鬼，还真没有冤枉你啊！从来没见过一个人像你这么会闯祸的。对不起哦，我去一下洗手间。
是不是故意撞他？哎，是程峰撞我，不是我撞他。可是我看到你撞他的。你干嘛？想吵架啊？到外面去吵啊！我又没和你说话，给我闭嘴。他是我的人，除了我以外，谁也不许说他。别吵了，别吵了，走吧，我们到那边去。你撞他干什么？好玩嘛，找点刺激。小家子气，看我给你弄点新鲜的。哎，你想让他们多喝醉啊？对呀，最好啊，醉得起不了床，明天啊赶不上回航的班机。来来来来来来，喝酒。干杯。来。他们呢？不知道。哎，我调了半天，你可得喝完啊。哦。你啊，怎么那么辣？你慢慢喝，当然辣了，一口气喝干它就不觉得辣了。啊，真的。啊，这么快就倒了，没意思，我还想多玩一会儿。来啤酒。辛迪，如果你是我，你会怎么办？我要是你啊，我至少要好好的活着，这样才有力气把安琪追回来。你先自己在这里好好想想，我得下去看看那些小朋友了啊。是这样，我要给你看。哎，会了吧？他们其他人呢？啊，都在那儿跳舞呢。哎，我们也走吧，大家早点回去休息。哎呀，我们还没玩够呢。我带你们来是体验的，不是来玩的。我们玩好了自己会回去的。教官，我还是跟你一起回去吧。嗯，好啊。玛丽啊，去叫他们一块走吧。啊，快点啊。好啊好啊。教官，我们先走。走吧。哎，教官让我们都走了。姚谦，账全让你付了，真不好意思。教官，多大的事儿啊，别提了。我们叫车回去吧。教官，不用了，我已经叫我们家司机把车子开来了。来来来。哦，那上车。
小姐，程峰，怎么是你啊？啊，你怎么喝成这个样子？ 你说话呀，程峰！你公司在哪儿？告诉我，送你回去。喂，喂，我怎么回事？ 你也输了吧？比快你也输，比兜圈你也输，比不服法棋你还是输。比嘛呢？你又输。我看我们不用比了。你是不会赢我的。谁说的？一定有一次会赢你的，一定有这么一次。怎么赢我？是生小孩吗？嗯。哎，你笑什么？比什么？我会用舌头给樱桃公打结，怎么样？不会了吧？只要你不输到生小孩，我是一定不会输给你的。好啊，那就来比比看。好，走。哼，走。 谁厉害啊？岂有此理！你那什么舌头啊？伸过来给我看看。没问题，好好学习学习啊。哎，哦，哈哈哈哈哈！笑什么笑啊？你的斗鸡眼儿。我有吗？嗯，两个眼睛这样。哦，多。哎，别动，别动，我给你拍下来啊！哎，别动，别动，哎，来来。拍我！哈哈哈哈哈！把这手机给我。
陈芳。我是阿义，我不是坏人，我是阿义，我是阿义啊，陈峰。是，是我。阿义。是啊。阿义。哎，我把灯打开好不好？啊，等会儿。你怎么了？我肚子饿。哼，那我带你出去吃东西吧。耶！耶！哎，你对这个地方还有印象吗？没有。昨天晚上，我就是在这碰到你的。对啊，我昨天晚上遇到一个坏人。他很坏啊，一直拉我。是啊，你命大碰到了我，要不然啊早就被坏人给欺负了。你昨天喝的烂醉，你知不知道？我知道啊，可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才喝了一杯耶。这么大一杯是不是啊？你这个女孩子喝那么多酒干什么？我才喝了一杯，谁知道会头昏脑胀呢？酒喝多了会醉的，会失忆的，这是基本常识，你知不知道？可是如果我没喝醉的话，就不会遇到你啊。我宁可你碰不到我，我也不希望你喝醉。可是我……哎哎哎，你什么大舌头啊？啊？可是我昨晚喝醉酒碰到你，很开心，你高不高兴？我当然高兴了。见到你，我也很开心啊！啊！对了，阿姨，你知道吗？我考上航空公司了。真的？嗯。那真是太棒了。没考上的时候，你成天的说，现在你终于做到了。做到了。好，我请你吃冰激凌，走。走。哈根达斯。太好。雨山。我不是跟你说我不知道了吗？你不是中国人啊，听不懂中国话啊。昨天晚上你跟他一桌，你怎么可能不知道呢？我为什么要知道？我又不是他妈妈。雨山，别吵了。哎呀，发生什么事情了？程峰不见了。你们昨天晚上有谁看到程峰吗？人家昨天晚上身体不舒服，我又没去，我怎么知道？再说了，谁知道他昨天认识谁了？说不定啊，早跟人跑了呢。姚倩，昨天晚上明明是你带头灌他酒，你怎么可能不知道呢？哎，雨山，别吵了，刚才把教官吵醒了。总之，要是陈峰不见了，你一定有关系，你一定跑不了。你有病吧？他跟我们一组的，他不见了，我们也要负连带责任。那我们能做什么呀？至少我们应该先报告教官。天哪，早知道昨天晚上就不该丢下他。谁会知道程峰没回来呀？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啊？那我们该怎么办呢？能怎么办呀？只希望机场集合的时候他已经出现了。只能这样了。阿姨，你在上海过得还好吗？怎么想我啊？嗯，是想我呢还是想我回去？都有啊。你知道吗？你走了之后，我爸爸也很想你的。你找到你的女朋友没有啊？我找是找到了，不过他已经有别的男人了。啊？怎么会这样啊？那你一定很难过。有什么好难过的？那又能怎么样呢？
你干嘛不把他追回来啊？我想不用了吧，她现在过得很好，她那个男朋友条件比我好。那时在青岛的时候，她就一直在想，她不愿意留在青岛这个小地方去买牛肉面，她想到大城市做体面的工作。现在那个男朋友可体面了，我比不上。那我不明白，你为什么不干脆回青岛啊？人家都已经跟别人在一起了，你怎么还不死心啊？我也常常想这个问题，但是没有办法。要是能像按听闹钟那样，一按就死了心的话，那就好了。哎，可是你这样子，老是看到他身边有个男人，你不是看了更痛苦吗？哎，安逸，你不如回青岛吧，得不到的感情在边上看着也不是办法，这样拖着没意思。回青岛吧。把飞行手册拿出来。哎，还好你在这儿。你以为我忘了上机的时间吗？那可没有，不过昨天晚上我给你打电话，你怎么没开机啊？把乘客的名单给我吧。给。底舱内都准备好了吗？他们在准备，不过我要去大厅一趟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昨晚有个学员脱队了，我去看看情况。现在的学员的学习态度怎么这么差呀？如果连时间都不能掌握好，怎么能做一个航空的从业人员呢？真开心能看到你这么有精神。哎，我先下去看看情况啊。时间到了我就起飞，机上的几百号乘客不会因为一个乘务员的延迟而延迟。我知道了啊。还有，到了青岛有事请你帮忙。什么事啊？安琪的生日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玉山，程峰跟你们在一个房间，他昨天晚上没回来，你怎么也不通知一声呢？我也不太清楚，昨天晚上找他可没有找到啊。孩子就好了，现在怎么办呢？你们是安琪的人，现在少了一个，那我回去怎么跟安琪交代啊？后来你们去心理教官。那现在怎么办？你问我，我问谁去啊？哎，你们谁知道程峰去哪儿了？我们不知道啊。简直跟飞一样。下去吧，现在还来得及。哦，思想。哎，你一定要回青岛啊，别锁在这儿了。知道了。最好别做，尤其不能让自己有压力，让眼压升高，这是很危险的。耶，哎呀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好吧，啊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哎，好玩吗？好玩。好，程峰，飞行和大将在咖啡厅等你呢。哦，好，我一会儿就过去。眼压升高很多啊，你是不是开快车啊？刚才赶时间，所以开快了点。你开车的时候是不是眼睛开始疼了？是。好了，起来吧。
这是你的眼睛，我已经跟你说得很清楚了，光靠医生是没有办法的。我先给你开半个月的药吃啊，再给你开点眼药水，记住一天要点三次。哎，你不要开车了啊？不开车没那么严重吧？我跟你说过，这个眼睛最怕的就是压力，开车的时候会造成一种心理压力啊，所以我劝你不要再开了。哎呀，我是真不懂啊，这个眼睛是自己的，你自己都不顾，光靠医生也是没有用的。好，以后我会注意的。行，反正啊，你给我记住，太忙不行，太累也不行，太紧张更不行，情绪波动大了也不行，这些啊都能够造成眼压的上升，要是造成视网膜裂孔啊，那你的眼睛可就废了。你说什么？眼睛废了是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？就是瞎了。喂，你好，我是安逸，我要回青岛了。你说什么？青岛，我要回去了，给你打声招呼。你等一下，我出去跟你讲。等一下。喂，什么事啊？你说。我决定回青岛。不过你别担心，比我好的教练多的是。可是没有人比你更了解我呀。谢谢你，顾飞。不过我真的该回家了，我已经很长很长时间没有回去了。好，那我先跟张老板说一下，算你放假，你回去看看再回来吧，好不好？我不想再回来了。你别急嘛，反正你考虑一下，你随时回来，我们随时可以训练啊。啊，就这样吧，你自己小心点啊。嗯。小香。有事吗？其实也没什么事，阿姨她刚才打电话来说她要回青岛了。她说了什么时候回来吗？阿姨说不回来了，想跟张老板辞职。我是叫她先回去看看然后再回来。不用了，她的个性我了解，她不会回来了。她真要不回来也只好这样啊。菲妮，赶紧把钱拿过来，这个太小了。哎，雨山，嗯，你说我们的辅导员跟程峰到底什么关系啊？这个我也不太清楚。哎，不过看到他们好像很熟的样子。哎，可是我昨天问程峰有没有男朋友，他说没有啊。那这个陶思贤不是他男朋友是什么？不会是什么亲戚吧？表哥堂哥有没有可能啊？我还真的不太知道。哎，嗯，有可能哦。哎，两位美女，哎，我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牛大将，我是你们的辅导员，哎，认识一下吗？认识一下，快走，我叫牛大将。
不起啊。刚才那人是谁啊？这么脸皮厚，居然站在门口看我们。哦，他是牛大将，是思贤的好朋友，他是辅导员。他是傻瓜还是色狼啊？从来没有见过这么没礼貌的。我看他俩样都是吧，别再让我碰到他，看我怎么治他。嗯，他不是故意的，不要生气了，对不起哦。哎，我还没有自我介绍呢。你犯浑呢？我什么也没看见啊。你算了吧你。哦，你已经有女朋友了，我就不能给自己找一个啊？思贤啊，程峰真的很好，嗯，就是我喜欢的那种类型，气质美女，怪不得你这么多年守身如玉，那么多学员给你暗送秋波都打动不了。